代吸尘器都说能自集尘，结果要不头发缠滤网，要不尘杯都是灰，一顿下来还得自己清理。直到出现了一个地刷加2个刮环，一切变得不一样了。有望重磅新品扫地僧吸尘器，据说啊是零缠零漏零残留，是真是假？我们一起来测一测。我们准备了超全评测物料，直接撒满整个客厅，模拟日常家庭清洁场景，直接开测。先从最闹心的缠绕问题下手。传统吸尘器一碰到多一点的长发，滚筒立马缠成毛毡，还得手动抠。咱们来看看有望的表现啊，这么多毛发吸入，一点缠绕都没有。翻过身才看出它的黑科技，有望直接把滚筒给去掉了，换成了创新性的零缠扫震地刷，通过往复式刮板加高频震动，来回扫动，把灰尘扫走吸干净，并且因为没有滚筒，头发丝猫毛连缠在机器上的机会都没有，直接吸进尘杯，再多再长的毛发都是轻松吸净。再看吸力啊，像猫砂、狗粮一推就进，果皮碎屑连渣都不留，小颗粒也不费劲，哪怕垃圾叠在一块儿，也不用来回扫第2遍了。全靠的就是它自主研发的950瓦无刷电机，可以达到480A瓦的惊人吸力，直接吸起一罐5公斤的蛋白粉也是毫不费力。搭配3200毫安时的软包电池，续航可达到90分钟，清扫整个40平客厅啊，也才用了30的电量，就算是大户型也够用。不光看得见的垃圾啊，看不见的灰尘也能清洁到位。自带的150度居中广角滤光一开，沙发底、餐桌下的细尘全都显出来了，隐藏的宠物毛发也看得清清楚楚，不留一点死角，清洁也能一步到位。测完地面准备归位啊，普通吸尘器想放回基站，不仅要负重往上提，还得在对准角度，有望直接升级成推入式基站，直接一推一卡稳稳锁住，不用费劲找角度啊，单手操作都非常轻松。主打的就是一个优雅。归位后直接启动全链路自清洁，地刷自动刮擦，管道强力抽尘，厉害的是内外双刮自集尘。集尘时啊，外刮滤网，内刮海帕，像刚才吸的面粉啊，会堵在海帕上，导致吸力下降。而有望的内刮环啊，可以刮走残留的面粉，避免了长时间使用吸力下降的问题。清理后的垃圾自动打包进内置的3升大尘袋，全程不脏手。尘袋还内置了活氧杀菌，避免滋生细菌异味。100天啊，也能安心不倒垃圾，不洗尘杯，真正实现啊免打理。更贴心的是它内有乾坤，打开基站仓，除螨刷、细节刷都藏在里面，顺手更换就能给床铺除螨，给缝隙除尘，不用单独找地方放，随用随切，一站搞定。说实话，这台机器用下来，真的打破了我对吸尘器的所有刻板印象。有望扫地僧外表不花哨，藏的全是真功夫。要知道，他家可是连续3年自集尘吸尘器这个的存在。马上双11了，最近在看吸尘器的，别犹豫了，冲就完事了。